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表哦，尤其呢这个风场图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呢，它的台风眼其实还蛮浑圆的，而且7级暴风半径来到250公里。那么就在今天早上9点的时候呢，它的暴风圈已经触及了台湾的东部陆地，也就是呢台东的这个北部的这个陆地。但是很多人都在讲啦，雨怎么没有来的那么强呢？为什么呢？好像东半部的雨哦还没有来的感觉，主要现在的雨呢，间歇性的雨是一波一波打进了这个北部以及竹苗一带。目前看起来是雨量比较大的地方，包含像是宜兰的南澳来到了21毫米，阳明山的擎天岗来到了15.5毫米，新北的三峡也来到了13.5毫米。什么时候雨会逐渐变大呢？这时间点恐怕等到今天傍晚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将是这一波的雨势最强最剧烈的时间点。我们从动态路径图带来看看，目前呢这个小犬台风它的中心位置是在鹅銮鼻东方大约是230公里的海面上，而且逐步的往台湾来前进。那么预计呢今天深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大概是2、3点的这个时间点，暴风中心就会登陆台湾的南部陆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在看哦，其实就在台风眼附近的这个范围，也就是10级暴风半径，也就是它的眼墙，当它通过了台湾东部陆地以及南部陆地的时候，这时候狂风豪雨就要来了。好，在今天的晚上一直到明天凌晨呢，风雨最大，请大家做好防台准备。那么以现在看起来，其实各地已经出现了蛮大的强风了。目前监测的速度呢，风速最大的是在哪里呢？台东的兰屿地区，在今天的这个中午12点20分之前，大概是3个小时之内的数据哦，它已经来到了12级风。另外还有很大的是哪里？台北的文化大学也来到了11级的强风。另外整个西半部地区，包含像是呢彰化的西滨、台中的清水，还有云林的口湖，也都测得了10级阵风。好，10级阵风是什么样的概念呢？包含可以把路树连根拔起，像是今天北台湾就已经出现了一些路树倒塌的灾情了。那么今天晚上的风将会更大。我们来预估看一下中央气象署的最新的数据，包含像是兰屿跟绿岛，因为在台风中心附近，因此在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清晨，也就是影响最大的这个时间点，可能会刮起16到17级的强阵风。好，16到17级哦，我带大家回顾一下，像之前海葵台风，它在绿岛就刮起了16级的强阵风，那时候呢民宿当场被吹飞。另外在之前的记录看起来呢，也有游览车被吹到侧翻这样的状况，因此风力真的是不容小觑。包含像是呢台东以及恒春半岛风也很强，大概会来到12到13级的强阵风。花莲跟屏东大概是9到10级风。我们来看一下未来的降雨趋势究竟会如何呢？以今天来讲晚上东半部的雨才会逐渐开始加大。不过今天呢上半天或者是呢在这个下午的这一段时间，主要是以竹苗还有北台湾一带会有一些降雨。那么真正雨最大的时间点就是在今天的午夜一直到明天的凌晨了。东半部首当其冲，还有屏东地区雨都会非常剧烈。那么另外来讲的话呢，可能在这个明天白天的时候，南台湾雨也会逐渐加剧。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的各地气温。基隆、台北、新北、桃园跟新竹高温来到29度。那么今天北台湾已经出现了间歇性的雨势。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南投跟玉林高温30度。那么中台湾的山区也要严防大雨。嘉义、台南、高雄跟屏东高温30度，晚上的时候甚至到午夜凌晨，这个雨会最大。宜兰花莲跟台东高温来到30度，傍晚开始呢，风雨将会越来越剧烈。离岛的澎湖、金门跟连江高温来到36度，那么金门地区主要是因为沉降作用的影响，因此飙出高温36度。以上是这一节的气象资讯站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